这狗不是偷的啊，兄弟们，是自己来的，赶都赶不走。是这样，兄弟们，大概就是3天前的傍晚啊，听到咱们大门口有动静，然后打开门一看啊，就看到这条小狗，它呢就直接跑到咱们院子里来了。刚才呢想着肯定是谁家的小狗乱跑是吧？也没多想，就把它给赶了出去。然后呢，等天黑了之后呢，再次开门，发现它正在咱家门口卧着，压根就没走。街上已经空无一人，当时还下着小雨，那肯定就是说，又饿又冷，对吧？就暂时把它给抱了回来。然后呢，这3、4天的时间呢，阿刚呢也到处找街坊邻居去打听去问，但是呢，依旧没有找到它的主人。所以今天阿刚发这个视频呢，希望就是说它的主人看到的话呢，早点接它回去，好吧？然后呢，还有另外一种可能啊，这是阿刚的猜测，就是咱们可能就是说附近的粉丝，出于对阿刚的信任吧，家里面呢小狗比较多，或者说是什么别的原因啊，照顾不过来，没打招呼呢，就给阿刚拿过来一只，所以说阿刚很感激啊，这真的很感激啊，感谢您对阿刚的信任，但是呢，这个行为呢是阿刚是不赞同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不打招呼的话，小狗万一被别人捡了去，是不是？这还算好的，或者万一它自己再迷路走丢了，对不对？这晚上温度这么低，对吧？好歹它是条生命啊，所以说不是什么名贵的狗狗吧，看挺机灵啊，现在都已经会看门了啊，才来了3天，你像家里面有时候朋友过来，它都会嗷嗷的，会看门会叫了，不管怎么说吧，如果说咱们主人看到了，抓紧时间联系我，就把它早点接回去，好吧？狗子目前的精神的健康的各个方面都挺好。如果说是确实不打算要的，或者说是特意来送给阿刚的，阿刚呢也非常感谢啊。您放心，咱家这么多狗狗是吧？它就这么大一丢丢，对不对？也不差它狗吃的啊。放心好了，已经保证健健康康的啊，给它带大啊。非常感谢大家，我是阿刚，有喜欢的可以点个关注。